宝马3系原地打方向盘异响这个问题，大家应该深受困扰，就是这个声音。不论是踩住刹车还是自动驻车状态下，原地打方向声音都很明显。那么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故障？有没有解决办法？对此我专门请教了 4S 店的专业技术以及车友的分享。如果你也有疑惑，可以跟着视频一起来了解一下。那你现在打死就响是吧？原地打，这样打不会，打就在原地打。哎，不响吧？因为我们挂的空档。哦，你现在挂的是空档。对，我们挂前进档。哎，对，哎，就这个是。因为我们挂空档，这个车其实会有一点点往前溜的，会有点往前溜。你看我打方向都会往前溜一点。当我们踩住了，就阻止了它的轮胎的径向运动。这个是变向型的麦弗逊嘛，就是下面是两个多连杆，一个往纵向走，一个往拉杆是会侧一点点，然后直臂也会扭一点点，就产生这个声音。像那种普通的上面是三角臂的，它就不会响，就这种运动型的底盘才会响一点。好一点的是还会有阿克曼脚，它那个冬天嘎嘎嘎嘎嘎会更响。但是实际除了本身结构原因，和原厂配的这个刹车关系应该也很大，因为咱们有车友把刹车换了以后就没有这个声音了。这个异响呢，只有在原地打方向踩住刹车的时候才有，正常行驶的时候你转向是没有的。现在我把档位挂到 N 档，没有开自动驻车，然后松掉脚刹，这个时候打方向会发现没有任何异响。但是当我把脚刹重新踩上去，同样的情况打，你看这个异响就出来了，说明这个声音肯定是和刹车也有很大的关系的。忍受不了这个异响的车友可以把刹车换一下，这是比较靠谱的解决办法。这个异响可以说是非常普遍，也不是故障，这是结构和刹车的材质决定的。如果不想花钱，心理按摩大法忽略它，因为你不是一个人在听。如果只是家用，原厂刹车肯定是够用好用的，也不用盲目追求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